我们接着下去要继续讲的就是关于犹太人的问题的第三个部分，那就是第十一章。那这是第十一章的重点呢，就是讲到上帝将来要怎样子的继续他的永世的计划来拯救以色列人，也就是以色列人呢有得救的余数，就是上帝没有失信，他说要拯救他们就必拯救他们，上帝所预定拣选的人没有一个失落的。所以我们打开罗马书第十一章，我们先从第一节来读到第七节，一到第七节，找到后我们起身来读。我且说神拒绝了他的百姓吗？断乎没有，因为我也是以色列人，亚伯拉罕的后裔，属便雅悯支派的，神并没有拒绝他预先所知道的百姓。你们岂不晓得经上论到以利亚是怎么说的呢？他在神面前怎样控告以色列人说，主啊，他们杀了你的先知，拆了你的祭坛，只剩下我一个人，他们还要寻说我的命。神的回话是怎么说的呢？他说，我为自己留下7000人，是未曾向巴利屈膝的，如今也是这样，照着拣选的恩典还有所留的余数，既是出于恩典，就不在乎行为，不然恩典就不是恩典了。这是怎么样呢？以色列人所求的他们没有得着，唯有蒙拣选的人得着了，其余的就成了顽梗不化的。所以这里保罗反问了一个问题，上帝拒绝了他的百姓犹太人吗？这是很多的人他们常常会讲的，他们认为这个犹太人已经被拒绝，教会取代了这个犹太人。其实这些都是没有很好的读圣经，或者没有很好的进一步的了解跟研究，我们要非常的小心。保罗在这里问的这个问题就是一个反问，上帝有丢弃他的百姓吗？有丢弃犹太人吗？你看见保罗很肯定的回答是说没有，断乎没有，因为很明显的信实的神绝对不会违背什么自己的这个言定的旨意，他怎么样子应许犹太人他绝对不会背弃自己。那保罗用了两个方法来证明，第一个方法他以自己来做见证，他以自己的生命生活来证明神没有拒绝以色列人，因为他一样的是蒙上帝怜悯得救的，所以他说我也是以色列人。他这里用了一句话，我也是亚伯拉罕的后裔，属便雅悯支派的。但是我们知道他曾经在腓立比书很长的几节经文来讲他的背景，所以如果你看到腓立比书第三章1到8节，你会看到保罗很清楚的介绍了他自己的身份，他也解释自己是怎么样子的想靠律法行为来得救，怎么样的自义的可恶，在腓立比书第三章。我们看一看第三章1到8节，我们一起读。弟兄们，我还有话说，你们要靠主喜乐，我把这话再写给你们，以我并不为难，以你们切是妥当，应当防备浅类，防备作恶的，防备妄自行割的，因为真受割礼的乃是我们这以神的灵敬拜，在基督耶稣里夸口，不靠着肉体的。其实我可以靠肉体，若是别人想他可以靠肉体，我更可以靠这了。我第八天受割礼，我是以色列族便雅悯支派的人，是希伯来人所生的希伯来人，就律法说我是法利赛人，就热心说我是逼迫教会的，就律法上的义说我是无可指摘的，只是我先前以为以我有义的，我现在因基督都当作有损的。不但如此，我也将万事当作有损的，因我已认识我主基督耶稣为至宝，我为他已经丢弃万事，看作粪土，
我要得作基督。这几节的经文很明显的，保罗在提到犹太人当中的一个毛病，就是他们要靠肉体、靠行为、靠律法来得救。他曾经也是如此，但是他知道当他这样行的时候呢，他就掉进这个自义的可恶了。所以他现在用这个来证明上帝没有丢弃犹太人，上帝仍然拣选像他这样的人。所以保罗是一个很纯正的希伯来人，他是以色列族便雅悯支派的，他自己说是希伯来人所生的希伯来人，这句话就怎样，很纯净的，对吗？就是没有任何的掺杂的，表示保罗按神的拣选的选民来看，他是选民。还有保罗也很律法化，他是法利赛人。法利赛人的特点就是什么？熟悉律法，而且他们想要借着行律法来得救。我们从耶稣跟法利赛人的辩驳就知道了，在耶稣的时代，法利赛人常常要抓耶稣的把柄，说耶稣没有遵行这个条例，没有遵行那个律法。他们很熟悉，他们也很想遵行，而且所有的法利赛人都自认是自己是什么属上帝的。所以保罗说，如果你从法利赛人的角度来看，我是啊，我在律法上是很遵守律法的，而且他也愿意按照律法上来称义的。他在这里所指的不是上帝的义，而是他要遵行律法到一个地步，什么无可指摘的地步。哇，这个是很高的水准，他要达到这个水准来得到上帝的喜悦。同时从热心的角度来看，他是一个行为主义者，他甚至狂热到一个地步，他迫害怎样，迫害教会。为什么他做这些？他做这些就是因为他要在上帝的面前被称许、被接纳。但是我们知道，不管他怎么行，不管他怎么做，这是离开上帝救赎的恩典。因为上帝不是凭人的律法、热心称义来拯救人，乃是凭着人的什么信心。所以保罗在明白了之后呢，保罗上帝向他显明耶稣复活的主向他显现，他信主了。所以保罗说，我呢，上帝没有拒绝我保罗啊，我保罗是以色列人，所以神没有拒绝什么以色列人了、啊、因为保罗的方方面面都是以色列人，而上帝却一样的怜悯他，他凭恩典跟信心得救了。所以神怎么会拒绝他，神怎么有拒绝他预先所知道的百姓呢？在这里预先就是表示什么？神预定。所以第一个例子他用了他自己，上帝拣选他，上帝照样可以拣选犹太人，所以神没有拒绝犹太人。第二个例子他用的就是以利亚，他说神也没有拒绝以利亚，以利亚也是上帝拣选的。那我们都知道以利亚的故事，在列王的时候，神用先知控告以色列人，指着以色列人所犯的罪，所以主啊，他们杀了你的先知，拆了你的祭坛。那我们读的时候知道，保罗在历史的时间上观念很清晰的，他在这里提到先知在上帝的面前控告以色列人这些事情呢，在旷野时代没有发生，因为旷野的时代没有先知。旷野时代是谁控告以色列人呢？神自己控告以色列人。所以你看见保罗在写圣经的时候，他有圣灵的引导，很清晰的，他不会把时间交错的。所以以利亚呢，我们都知道他曾经在加密山上跟上帝斗法，他曾经以一个对450个巴利先知，然后对400个亚斯他录的先知，也就是一对850个假先知。所以他祷告的时候呢，天就降下火来烧了那个祭物，他很有成就感，对吗？他是靠什么？他这个成就感是他什么？给他觉得他是有信心的。但是隔天他就害怕了，他发现原来以色列人的福星是什么？暂时的。所以他以为他那一次会带来全国的复兴，没有想到亚哈王有没有悔改啊？没有，不但没有悔改，王后耶洗别还警告他说，明天我如果不取你的命，我就不是耶洗别。好，就是他听了之后怎样，他怕了，他就怎样，他就跑。那这说明什么？你要靠行为啊，这一刻你的行为很勇敢，下一刻的行为你就怎样，
很软弱。这一刻你能够遵守律法，下一刻你就什么？你就没完全没有力量了。所以他就跑了，上帝以后怜悯他，然后帮助他。以后他来到何烈山，那在何烈山的时候，上帝把他从山洞里面叫出来，然后给他看见很多的神迹奇事，有狂风，有烈火，有地震，整个的这个神迹十分精彩。但圣经说，上帝却没有在其中。上帝要说明什么？要告诉他说，你要按照行为，上帝比你更有行为，但是重点不在这些行为。上帝最重要的不是你看神迹干奇事，最重要的是你跟他的关系。所以最后呢，就有很微小的声音出来。以利亚要明白上帝的话，上帝的心意比任何的神迹或轰轰烈烈的作为都怎么样更加的重要。没有上帝的话，一切什么归零。那今天很多教会需要好好读这段经文。所以今天很多教会有狂风，有烈火啊，有各样的所谓的神迹奇事。让我说，这些狂风烈火还不是真实的。所以这些狂风烈火，但是有没有上帝的话？没有。而上帝却真正实实的显明了神迹之后，上帝却不在其中。上帝最后用微小的声音对以利亚说话，今天上帝的话比什么都更重要。所以今天我们说了，很多人要神迹，要奇事，要轰轰烈烈的服事，却不要照着上帝的话。那这是今天我们很大的危机。很多人服事是照自己的心意服事，照自己的想法服事，照自己的目标目的服事，而不是从主那里领受了上帝的话。所以当时候神对问了以利亚一个问题，他问以利亚说，以利亚，你在这里做什么？所以当时候以利亚的心情是比较好了。想想看，以利亚，这如果上帝，如果你忙了你为主忙忙碌碌了之后，然后上帝问你，你在做什么？你会怎样？你会跳起来，就好像什么？就好像太太帮你做事，从早上啊做家务啊、煮饭啊、扫地啊、看孩子啊、煮晚餐，一天忙得不可开交，这看不可开交的。但是他忙完了这些之后，他一刚躺在沙发上看电视，你就下呼，你就回来了，然后你就问他说：“你在这里做什么？”你的意思是什么？你整天在看电视啊？我跟你讲，太太一定会这样跳起来大发雷霆。以利亚当时候也是这样的嘛？你看他在450个亚斯他罗先知斗法，东跑西跑的来到这个山洞的时候，神竟然问他说：“以利亚，你在做什么？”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因为他认为他为着耶和华在大发热心。因为他认为我做了这么多，我解决了巴利的先知，我杀了这些以色列人，杀了你的先知，拆了你的祭坛，剩下我一个，他们还要行诉我的命，我做到这个样子，你还问我在这里做什么啊？当然以利亚也可能回答说，那么上帝啊，你又做了什么呢？以利亚或许觉得孤单，但其实上帝都在做事情。那以利亚的问题在哪里？他以为只剩下他一个人这样热心侍奉主，但是上帝透露给他说，我为自己留下7000人是未曾向巴利屈膝的。不是一个弟兄姐妹，7000个。当时候亚哈王的时代，很多人背叛上帝，但神仍然保留7000个，加上一个以利亚，7001个人。所以上帝有没有撇弃他们呢？没有。那服事的危险就是，人一离开圣经，常常就会掉进自觉的孤单里面，以为只有我一个人在热心侍奉。但是如果我们用信心的眼睛、圣灵的引导来看，你就知道其实我们并不孤单。你会觉得你很孤单吗？其实以利亚只不过是7000个中的一个未曾向巴利屈膝的。所以神怎样？神保守他自己的儿女。所以人容易掉进自我中心的危险。那我们现在后现代社会很流行 selfie， 对吗？自拍啊，自拍。后现代的特点就是自拍。为什么会自拍呢？啊，就是自我。这是根据《时代周刊》的分析的自拍，他说这是人心理上的自我膨胀，人对自己非常有兴趣，所以人会有自恋，
自我崇拜的倾向，自己的事情都非常重要，所以自拍不求人啊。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后现代的社会，慢慢想想真的是有道理的，真的有道理的。但是我可以告诉你，以后你会发现那个相簿很闷了，真的。为什么很闷？看来看去都是一个人的照片啊，尽量拍团体照，你会回味无穷啊。拍一个人的久了后，不但会什么，不但会闷，而且会难过，怎么越来越难看。你一定有这样的一个经验，哎呀，我也曾经这么年轻过，那表示什么？你现在很不能接受自己了，啊！但是人的这种自我中心就是什么？这就后现代的社会，所以像以利亚这种情况的很多，人都很软弱，所以掉进自觉的孤单里面。那保罗为什么要举以利亚的例子？因为我们常常以为上帝弃绝犹太人的，上帝没有，只是拣选我们外邦人，上帝把犹太人给忘记了。不，上帝还在拯救犹太人。犹太人虽然大部分今天拒绝上帝，不过那不是真的犹太人，他们是外面行割礼的肉体的犹太人，真正内心行割礼的，真正亚伯拉罕的后裔的，上帝怎样保守他们，他们没有拒绝神，他们也没有被上帝拒绝，以前这样，现在也是如此。所以你看到第十一章第五节，保罗用了一句话，第十一章第五节的这句话很重要，他说如今也是这样，这句话就把旧约跟新约怎样连起来了，把过去跟现在连起来了。 不是只有我保罗一个人得救，还有很多犹太人都得救，上帝没有弃绝犹太人。为什么有这七千人这样的热心呢？那在这里保罗就回答，他说既是出于，在 第六节他说既是出于恩典，就不在乎行为，恩典不然恩坏，恩典就不是恩典了。保罗为什么这七千人呢？上帝的恩典，不是他们的行为，上帝的恩典保守他们，不然就会变成自义律法的精神。这几千人不是自义，哇，我们要维护上帝，不是，上帝的恩典临到他们。我们一定要明白这个真理，恩典的基础，上的真的行为。所以雅各书说有信心就有行为，所以基督徒不能离开行为的。今天为什么你会热心？因为上帝的恩典。今天为什么你信主？上帝的恩典。今天为什么你奉献？上帝的恩典。所以我们要知道，因为这是神加力量给我们。但是很多自己称走恩典路线的呢，他们却离开了圣经，然后把恩典歪曲到完全不要有行为，那是错的。圣经说人得就是100%的恩典，但是得救之后也是什么跟蒙召的恩相称，也就是有相应的什么行为。上帝没有拒绝他的百姓，神在以利亚的时代拣选七千人为余数，就是留下来的。保罗自己也算是蒙上帝拣选的以色列人，这就是第一节，我们从看到第五节了。然后以色列人从第六到第十节，保罗又提到以色列人没有得到的呢。上帝，你看第七节，刚才我们读的，这是怎么样呢？以色列人所求的，他们没有得着，唯有蒙拣选人得着了，其余的就成了顽梗不化的。那上帝拣选的人，大家记得一个都不丢失，其余的就成了顽梗不化的。这句话我们要很警惕，这是一句很严肃的话。这里提到上帝拣选的奥秘，如果你明白，你会信靠主，你要感谢上帝的拣选。我常常这样子的体会，我们的救恩的真理，我们明白了之后就是这么清楚。但是我们不管怎么讲，有时候讲破了我们的嘴，用尽了我们 的想法，讲给一些人听的时候，那些人不明白，就是不明白，听不懂，就是听不懂，这是很令人感到没有办法的。我们的确尽心尽力的，
把上帝那伟大的爱跟真理讲清楚，但是他们听不懂。而你听得懂呢，你要感谢上帝，因为这就是这里所说的，我们是蒙拣选的。那么听不懂的，一下不得救的呢，就会来越刚硬，越来越顽梗不化，越来越拒绝，越来越抵挡上帝。那这是可怕的啊。所以有时候你会向一些人传福音，你越传他越什么，越刚硬，越刚硬，越刚硬。为什么？当一旦上帝没有伸于他的时候，他就越来越刚硬了。那我们要放弃吗？我们不能放弃，因为我们不知道上帝拣选谁，上帝没有拣选谁，我们要继续传福音，带领他。有些人就在神特别怜悯最后的一个时刻里面，哪一个时刻呢？上帝有时候怜悯人到一个什么地步呢？比如说我们曾经带一些人信主是在什么时候，他中风昏迷在床上了，还没有信主，基本上是没有机会的了。我们去告诉他，只是盼望我们讲的时候他听得到，就是这样罢了。但他到底听得到听不到呢？我们不知道，对吧？ 有人说开知道的，只是他没有办法回应，但愿他，我们就向他传福音。我们曾经碰到的个案是怎样？他已经中风倒在床上，没有办法，医生说没有办法醒过来的，但是很奇妙的，他就醒过来。他醒过来的时候，在第一个时间里面，家里有信徒的就向他传福音，我们有机会向他传福音，就在那一段时间，他醒过来的那个时候，他听，而且很清楚，而且头脑很清晰的，他听，听了明白之后，他说他相信，他要相信，然后过后又在昏迷了。那段时间叫做回光返照，是有的，有的。所以常常有些人他醒来了，好像好了，我等一下要回家了，等一下就死了，啊，但他就在昏迷过去，然后不到24小时他就离开世界了。上帝怜悯人到这个地步啊。所以我常常说，你不要试探上帝，你不要用那个回光返照的时间啊。有人有，有人没有，有人倒下去就是怎么样，就倒下去了。所以我们看到，但是有些人他刚硬那个地步，他很清醒。我们也碰到的，曾经到过教会，也听到，也跟着信徒跑上跑下的，也很热心，他都是热心人士来的哈，所以他就好像一个信徒，但他不是一个信徒。甚至到了最后的关头，他其实就快要离世，你跟他讲，你要不要信耶稣？既然你听了这么多了，不要，就是头一直摇不要，就快要去见主了也不要，你能明白吗？你不能明白的，弟兄姐妹。所以这样的就是圣经所说的，他越来越拒绝，越来越抵挡上帝。我们不知道，所以我们有责任继续的传福音。保罗在这里提到上帝的主权，所以在第八节他说，如经上所记，神给他们昏迷的心，眼睛不能看见，耳朵不能听见，直到今日。这是上帝的主权。保罗引用了以赛亚书跟圣命记来说明，眼睛看不见，耳朵听不见，人不明白救恩的真理，因为主权的拣选使人的心怎样，顽梗不化。保罗再用另外一节经文，在第9节，大卫也说，愿他们的宴席变为网罗，变为基建，变为绊脚石，做他们的报应，愿他们的眼睛昏蒙不得看见，愿你时常弯下他们的腰。这两节的经文叫做咒诅的诗篇。我们人都喜欢祝福的诗篇，我们不喜欢咒诅的诗篇。保罗的意思是，不论是正面的还是负面的，不论是好的还是不好的，都在上帝的旨意里，所以没有绝对终极的负面。特别在基督徒在上帝的恩典里面，我们没有终极的失败或负面的，没有，在人看来是负面的，上帝仍然在掌权。所以上帝有拣选，上帝有拣选跟祭节，定罪跟赦罪，公义跟慈爱，奖赏跟刑罚，跟慈爱等等的什么权柄。
这些都是相对上的，而都是恩典大过什么？大过过犯。所以我们看到上帝用更多的恩典来怜悯人，上帝的怜悯是极其超越的，因为神如果按绝对公平对待人的话，人都要灭亡。这就是为什么他拣选我们这些罪人。所以保罗引用这个咒诅的诗篇，告诉我们很多事情看来像是人的作为，其实背后都是上帝的什么作为。你这样明白，你就明白很多世上的事情。所以不用害怕，不用担心，世界上的事情看起来有时是人的作为，但其实神在背后仍然在掌管。同样的，我们看到负面的以为是消极的，其实也不必消极，因为神也有他正面的意义怎样在其中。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我们要有信心。人所做的就是要凭着信心去回应上帝。所以从一到第十节有一个总结，上帝没有弃绝犹太人。有人说上帝已经弃绝犹太人，这种讲法是错的，上帝仍然在拯救什么？犹太人。有一天犹太人要归回来。所以我们要继续看罗马书十一章从第十一到第十五节，我们一起读。我且说他们四脚是要他们跌倒吗？断乎不是，反倒因他们的过失，救恩便临到外邦人，要激动他们的发愤。若他们的过失为天下的富足，他们的缺乏为外邦人的富足，何况他的丰满呢？我对你们外邦人说的这话，是因为我是外邦人的使徒，所以敬重我的职分，或者可以激动我骨肉之亲发愤，好救他们一些人。若他们被丢弃，天下就得以神和好；他们被收纳，岂不是死而复生吗？所现的心面若是圣洁，全团也就圣洁了；树根若是圣洁，树枝也就圣洁了。这段话保罗就提到以犹太人的过失带来什么呢？他特别提到犹太人为什么拒绝上帝呢？他们拒绝神带来什么？所以保罗在这里提到两个字，就是发愤啊，发愤。他说你看到第十四节，或者可以激动我骨肉之亲发愤，好救他们一些人。这个发愤的原文其实是嫉妒啊，或者羡慕。好的一方面是羡慕，坏的一方面是嫉妒。你是嫉妒还是羡慕呢？常常很多事情是一样东西的差，只是一念之间的差别。所以好的一方面就是羡慕。保罗的意思说，犹太人不信主，却外邦人却信了。上帝要用外邦人来得到的救恩来激发什么？激发犹太人。犹太人是上帝的选民，竟然失去了这个救恩。外邦人啊，跟上帝的约没有关系的，本来不蒙怜悯的，现在竟然蒙怜悯，来激发他们，什么？使得他们嫉妒，使得他们羡慕，然后归回上帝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的是，犹太人本有上帝赐下丰盛的恩典，但他们拒绝了这个救恩，外邦人是接受了，外邦接受了变成什么？变成富足了。我们变成富足了，我们今天能够读圣经，明白圣经的真理，我们富足了。想想看，如果我们没有信主，没有圣经，我们今天做什么？我们今天做什么？我们一定掉进迷信里面，拜拜里面，我们一定用真钱换假钱，然后把它烧掉，对不对？啊，我们一定做这些事情，因为我们还做得很开心啊。我们很盼望找一些人来，我们也相信这些念经的人，哦，他们念念有词，他们越念得不懂，我们还他们更多钱。所以有时候人的到一个这样的地步，我们真的分不清楚。有一次我就听见人家在念经做法的时候，哇，我们就站在那里听他念了一段之后，我就对我旁边同工说，你们不要自卑，为什么你们讲到这么自卑？我说你至少你讲的话人家都听得懂，他念这么久人家还听不懂。
我们听得懂的讲了，人家每一句话都讲得清清楚楚，我们有什么好自卑的？但是这些人念念有词，但是没有一句话你听得懂。但是人很这样，哦，他念越念不懂，然后我们给他越多钱。我们今天传道人讲得清清楚楚，有没有拿钱啊？那但是我们就变成丰富了，保罗的意思，我们变成富足了。弟兄姐妹，在属灵上我们真的是富足了。我们信主之后听了多少的道，我们听了多少的真理，我们明白了多少的事情，我们外邦人富足了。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就一样的在黑暗中。感谢上帝，这就是保罗的意思。既然这样，我们变得富足，我们本来不在恩典里面的这些外邦人，今天借在其中。想想保罗说，想想如果犹太人本来就有属灵上的丰富，而他们来信主的话，又会有什么样的结果呢？上帝给犹太人很聪明，这是不用说的，大家都知道，但很可惜他们却不信耶稣。保罗说，如果犹太人信主，神赐给以神赐给他们本性上的聪明，再加上信主的恩典，这会给全世界带来何等大的福分呢？所以耶稣说，我来叫人得生命，并且得到更丰盛。所以他知道信主的人可以给身边的人带来福分，带来丰满。而这个更丰盛的生命呢，就包括了你能够向周围的人分享你的丰盛。所以你信主之后，你周围的人得到多少的恩典跟丰富。所以一个家庭，一个信主，在第二个、第三个、第四个，当全家信主的时候，我们经历上帝的恩典何等的大。所以保罗也是这么说，他说，我们就知道真爱主就会真爱人，行在光中的人一定会给家人带来喜乐。所以保罗按这个逻辑来说，如果犹太人信主，那个丰满不是更大吗？是的，至少他们如果信主，理解圣经一定比我们强。我们读中文圣经，他们读希伯来文的圣经，他们自介读什么原文的圣经。这就是犹太人的优点。所以有时候我认识一些犹太人，我跟他们一起读圣经，他们拿希伯来文的圣经，我拿中文的圣经，啊，谁比较更自介啊？当然是他们。所以你可以看到他们占的这个好处，但很可惜他们没有读圣经，因为他们不信主，不愿意接受主。但是如果他们信主，保罗说他会更丰富。当我们在翻译和合本圣经的时候，啊，大概是1919年和合本出版，和合本就是我们今天手上这本中文圣经。这本中文圣经全部是外国宣教师翻译的，没有一个华人。大家记得哈，这本圣经都是外国人翻译的，啊，所以我们今天要感到羞耻。好，特别那些孩子说 I hate Chinese， 好，我常常对那些 I hate Chinese 的人讲，你是华人，你 hate Chinese， 人家是外国人， they love Chinese， 他们因为爱主的缘故，他们爱中文，把中文圣经翻译出来给我们读。我们华人，我们自己的语言，我们却这样，我们却产生了一个很奇怪的心态，I hate Chinese。 不过我也明白这不能够怪他们，大概要怪教育部吧。好，我们把读中文变成很痛苦的事情。当然我们明白这些人把中文翻译的圣经呢，其中有一个叫做施月社的犹太人，他是参与这个翻译的，他懂希伯来文的圣经，所以他在翻译圣经的时候就提供了很多宝贵的意见，因为他自介。我们从这样的一个例子就知道，和合本圣经可以翻译得很好，因为有更多犹太人他们对圣经的了解来参与翻译的话，那不是多么好吗？所以这就是保罗的意思。想一想，聪明的犹太人如果信主被主使用，他们将怎么影响这个世界呢？这是保罗很盼望犹太人信主。所以保罗说，保罗是犹太人，他给外邦人带来好处。保罗自己说，他敬重自己是外邦人使徒的职分，
所以你看到他说我对你们外邦人说这话，因为我是外邦人的使徒，所以敬重我的职分。所以保罗值得我们学习的，我们做传道人要敬重自己的职分，我们不要一面做传道一面看不起属灵的工作，这是很可怕的心态。我盼望我们有传道人没有这种心态，一面讲道一面看不起自己讲的道，那你还讲什么道呢？啊，难怪有时候你讲的道之后，人家感觉到你真信吗？啊，你真信吗？有一次我讲完道后，有人问一个问题，他问得很好，他问说：“牧师啊，你讲的他们信吗？”他不是问我你信吗？感谢上帝，他是问我：“牧师，你刚才所讲的，他们信吗？”我说他们不信，他说不信为什么你还讲？因为是真理吗？他们信不信不是我关心的，我要讲的是我信不信，我信我就要讲，因为这是真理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保罗很看重自己的职分，他是从蒙上帝拣选的，我们不能够一面做主公一面心寒的，不行的，这是我们要反省。我们每个人也有不同的职分，你是医生、律师、家庭主妇、工人，这些都重要，但更重要是敬重自己的职分。上帝拣选我们做基督徒，我们就要好好的怎样活出一个基督徒的样式。主呼召我们跟从他，我们就要真心真意的来跟从他。所以保罗说，我看重自己的职分，我是外邦人的使徒，所以告诉你们这些事情。保罗要强调的就是救恩是出自于犹太人，所以他引用了民数记，他说上帝要用那一点点象征性的献上，就约他们献上一点点的面，农作物他们只献上粗俗的，来代表全部献上。那这个强调是一点点会影响很多的观念呢，在旧约经常出现，上帝用利未人专做服事的工作，利未人的服事就代表着全以色列人的服事。今天也是这样，上帝为什么要求我们十分之一呢？其实上帝不需要这十分之一，但是信徒借着献上十分就代表什么？全部的献上，献上都是按照上帝的什么心意来使用。所以保罗在这里用的这个例子，他说十六节所献的心面若是圣洁，一点点那是圣洁的，就代表全团就是圣洁的。好，然后他引用到树根若是圣洁的，树枝也就圣洁了。在这里要讲什么？他要讲树根跟树枝，他讲的都是列祖。上帝如果拣选亚伯拉罕，拣选以撒，拣选雅各，生在这枝子上的也一样都是蒙什么拣选的。所以犹太人蒙拣选，因为他们的列祖是什么？亚伯拉罕。所以亚伯拉罕的子孙，生的子孙呢，他们有信心像亚伯拉罕这样的子孙呢，他们是蒙拣选的。今天我们呢，我们也是亚伯拉罕属灵的后裔，所以我们在什么事情上跟亚伯拉罕一样啊？你要什么事情上跟亚伯拉罕一样啊？感谢主，你选信心不是跟他一样有钱啊，跟他一样有事，你是要跟他一样有什么？有信心。因为亚伯拉罕有信心，我们有信心，他因信称义，我们也因信称义，所以我们是亚伯拉罕属灵的后裔，我们同样在这个树上面，树根怎样树枝就怎样，树根是圣洁的，树枝也就是圣洁的。亚伯拉罕因信称义，我们这些人也什么样？因信称义。然后十七十八节我们一起读，若有几根枝子被摘下来，你这也橄榄借在其中，一同得着橄榄根的肥枝，你就不可向旧枝子夸口，若是夸口，当知道不是你拓着根，乃是根拓着你。那保罗在这里告诉外邦人，我是外邦人的使徒啊，我告诉外邦人，外邦人的得救就好像外在的橄榄借在橄榄的本枝上。这里用野橄榄啊，不是的意思是指说是不在本枝以外的，是被带来接上去的。所以我们是借在犹太人的什么蒙恩的这个枝子上接上去。怎么样呢？下面那句话很重要，他说你这野橄榄的借在其中，
这下面那句话，一同得做橄榄根的肥枝，哦，这个借枝成功很重要哈，不是借了枝之后它就死在上面了，不是，一同得做橄榄枝的肥枝，就是我们外邦信徒跟犹太人信徒一同蒙恩，我们的恩典一样吗？一样，我们从上帝那领受的一样吗？一样，所以一方面我们知道我们外邦人跟犹太人同样领受上帝丰盛的恩典，但是这句话也在表示一件事情，上帝没有弃绝犹太人，因为他们也一样什么，一样的从这个根来领受什么肥枝，所以得救的犹太人肉身跟灵性上都属于亚伯拉罕，而信主的外人不能夸口，我们不能夸口，我们不能说犹太人被拒绝啊，我们被接纳，不是，那是忘本，因为救恩从犹太人出来的，我们也不能夸口我们比较好，所以蒙上帝拣选，不，犹太人被犹太人拒绝我们接受，或者犹太人接受我们接受，都是一样蒙什么上帝的恩典得救的。所以接着下来的三节，二十、二十一、二十一、二十二、十九、二十二，他要讲的就是不可以自高，反要惧怕。我们读一读，不错，他们因为十九节，你若说那枝子被摘下来，特为叫我接上，不错，他们因为不信，所以被摘下来。你因为信，所以立得住。你不可自高，反要惧怕。神既不爱惜原来的枝子，也必不爱惜你们。我们要想一想临到我们身上的恩典。保罗说，如果人越蒙恩，不能够越骄傲，反而要越惧怕。上帝把各样的恩典放在我们身上，神为什么赐我们金钱、恩赐、才干、能力、地位、权柄？如果上帝让我们坐高位，我们更要惧怕。想想上帝把你放在一个位置上，而他将影响多少人的生活呢？所以我们领受的权柄越大，责任就越大。有一天我们都要交账，我们不能滥用权柄，我们要定什么？因为上帝一定追讨。所以在这里说，我们外邦人得救了，我们要感到什么？战兢，因为上帝的恩典这么大的临到我们，你越感受到上帝的恩典越大，越惧怕越谨慎，这是有灵性的惧怕啊，这是好的，这表示我们知道上帝的恩典何等的大。所以在十一章十六到二十节，就做了一个小，一个总结。犹太人被比喻是被摘下来的旧枝子，外邦人被比喻是借在枝子上的野橄榄。所以这棵树是这样子的啊，基督，我们有犹太的信徒，我们有外邦的信徒，我们都是同样的一棵树，而这个根是亚伯拉罕的根，因为耶稣说。救恩是从犹太人出来的，所以讲到这里的时候，我们感谢上帝，我们是本来没有的，今天我们却领受了，那怎么样呢？所以保罗接着下去要讲的是上帝的恩慈跟严厉啊。我们下个礼拜回来，我们继续的把它讲完，然后我们要进入十二章的生活性的教导啊，对信徒的生活是非常的重要的。我们为这所领受的一切，我们感谢上帝，我们祷告。